其实很多单身的男人并不是遇不到缘分，而是面对眼前的缘分无动于衷，以至于错过了很多次，直至把为数不多的缘分全部错过。每个人都有自己应得的缘分，区别就是多或少。等到缘分全部耗尽，就算这些单身男人使出全部的力气也很难挽回。毕竟时势造英雄，这种时势在情场就相当于缘分。为了避免单身的男人们一次错过情投意合的女人，以下是女人正在暗恋你才会对您说的五句话，希望你能铭记于心，懂一点女人的小心思，对你获得美好的爱情有帮助。第一，你在哪呢？暗恋你的女人在看不到你的时候就会非常想念你，正因为这样她才会度日如年，就算时间很短，女人也会觉得过了好久好久。当她跟你聊天的时候就会发消息问你在哪，也许是她在刻意的打探你的行踪。她要是很想你的时候，她可能会去你可能出现的地方，然后跟你发生偶遇。虽然很多女人并不是有心机的女人，可她也会因为你变得有心机，她不会放过任何的线索与细节。第二，你能不能过来帮帮我？如果你收到了女人这样的一个电话或一条消息，你在干什么？可不可以过来帮我一下？我房间的灯泡坏了，估计是烧坏了。我今天去店里买了新灯泡，可是我太矮够不着，所以换不了灯泡，想让你来帮我，主要看你有没有时间。如果你今天没有时间，那改天也可以，我们可以商量着来。我觉得女孩出门在外工作，没有一个男人还挺不方便的，要不然我就不用麻烦你了。如果这时你仔细地想一想的话，就可能明白她的心思。其实她让你帮忙换灯泡是次要，主要是想见到你，因为她暗恋你。第三，你周末有什么事吗？女人会发消息感叹自己到周末会很无聊很无趣，不知道打发时间，然后女人就会问你在周末有何安排，可见她在试探你。或许女人会随声附和，想要跟你一起去，并且她还会强调她的周末会有很充足的时间，她会一直待在家里等待着你的召唤，你邀请她的时候她绝对不会拒绝也不会敷衍。第四，你吃饭了吗？女人暗恋你的时候会天天想你，甚至想你想到茶不思饭不想的地步，正因为如此她会非常的想见你，她会直接问你吃饭了吗，然后问你要不要做她的饭伴。从这儿就可以看出女人非常希望跟你一起吃饭，关于谁请客对她来说都无所谓，其实跟你一起吃饭是次要，主要是她很想见到你，因为她喜欢你，在她看来你就属于秀色可餐，就是他的精神食粮。虽然他不是花痴，但是因为你临时转变成了花痴的女人，并且他唯独为你改变，即使面目全非他也会无怨无悔。第五，你有没有睡？女人如果在夜深人静的时候给你打来电话或发来信息，那么可见女人想你想到失眠。女人之所以联系你，是因为她喜欢你，她很想你，所以她想听到你的声音或者看到你的文字。如果你回应他说没睡，那他的话匣子就会打开了，他跟你说一些感兴趣的话题，并且越说越带劲，舍不得说拜拜。